但如果我愿意呢，我可以给你做妾的。你清醒些！你还记得你在你母亲墓前跟我说了些什么？说你阿娘临终前念叨着，要你一定明媒正娶进人家门。不好，伯母应该是真的昏倒了。哎呀，儿子，快来看看！夫人，伯母，母亲，夫人，夫人，母亲。大夫，我母亲她怎么样了？令堂大人他若是有什么爱吃的、爱玩的，不妨都去试试吧。要是想去什么地方逛逛，也都依着他。您这是何意？万夫人得的是脑疾。脑疾，这种病如果发现的早，倒还有些办法。可现在我也是，就没有别的法子可救了吗？没用的。如今连眼鼻口之中都能发现隐约的血迹，你们还是好好的准备后事吧。告辞了。没想到今日竟然会这样。伯母平日里看起来身体很是康健，真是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他都是着急你跟万家贵成亲，才会搞这出事的。凤瑶，你真的要嫁给万家贵吗？怎么突然问这个呀？你都答应跟他拜堂了，我问问怎么了？我若是不愿意，便不会答应了。你真的喜欢他？天色已晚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先回房了。莫西。这什么药啊？怎么这么苦啊？我到底怎么了？您不过是情绪激动，平时又劳累了些，这才心血涣散。大夫说吃几日药就好了。是这样吗？所以啊，您就别瞎操心那些有的没的了。儿啊，你忘了，为娘的娘家是开药材铺子的，这药的味道好厉害，像是吊着人命一样。哎呀，
你别瞎说。说吧，我到底得了什么病？我还有几日可活？平日这万家连仆人都有说有笑的，现在却变成了这个样子。伯母房间灯还亮着，希望她平安无事。万家怕自家绝后，一直催着凤瑶跟他拜堂成亲，但是自始至终，他们都没问过万家贵，他喜欢的人到底是不是凤瑶。什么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不过是一厢情愿吧，真是可笑。但即便是这样，万家贵都没有出面解释清楚，终究是我不配罢了。你们都不说，那必定是时日不多了。可我不能就这么走了，我还得看着有人照顾你，看着你成亲生子，看到你们都顺顺当当的。可时日不多了，是吗？阿娘从小到大都没有逼你做过任何事情，这一次阿娘要破例。明日你就跟凤瑶成亲，这是我最后的心愿。阿娘，我要跟您说的人是莫喜。哦，小莫喜啊，哎呀，可怜兮兮的孤苦伶仃一个人。你跟凤瑶成亲之后，她作为妻妹可以留在万家。看来母亲还算喜欢莫喜。这小娘子又漂亮又机灵的，很是讨喜。只不过听白二夫人说她的生母是青楼出身，你千万得记住了，以后你跟凤瑶给她找人家，必须低价，必须远价，以免这桩丑事被人揭出来，咱们脸上都无光。母亲素来宽厚，对莫喜也和蔼可亲，没想到心中还是有这般分别之心。你能不能别惹你母亲生气啊？我对莫喜就像对别人家的孩子，自然是宽厚的。可作为儿媳，哪个娘不挑剔？莫喜是个好孩子，可他母亲从这种地方出来，你知道要下对多少人家吗？若是您遇上这桩婚事，也不能接受这个儿媳。不，这种亲事万万不能成的。我告诉你，不但不成，我还要去问白家算账。他们凭什么这么欺负我们万家？好了，夫人，若她真是您的儿媳呢？怎么是你？伯母歇下了吧？她精神好些了吗？
大夫也说了，尽人事之后就要听天命。你也累了一天了，赶紧回去好好休息。现在这万家上下只有你这个顶梁柱了，你可千万不能倒下。莫喜，怎么了？若莫喜的真是你的儿媳呢？我们万家绝不会有这种身世的儿媳。若是真有这一天，我颜面扫地，我情愿撞死在祖宗牌位前，你知道吗，儿？别提莫喜了，儿，知道吗？你和凤瑶的婚事，现在是娘唯一的记挂。答应娘。答应娘，就这一回，你答应娘吧。到底怎么了？没事。莫喜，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谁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青春，两鬓霜雪，陪你枯荣。偶然心动，连着心痛，长夜要灯火救命。我举起杯，先爱为敬，相思刻骨有你不疼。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谁人聪明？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青春，两鬓霜雪，陪你枯荣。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谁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青春两鬓霜雪，陪你枯荣。大好青春两鬓霜雪，陪你枯荣。莫喜。莫喜，你起来了吗？莫喜，莫喜，你怎么了？脸色怎么这么憔悴？没有休息好？是啊。几乎一晚没睡。你这几天是怎么了？有心事吗？怎么总是看起来魂不守舍的？你来找我有事吗？如晴刚才让我去前院，说万家二老有事情找我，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心中有些忐忑，想找你陪我一起。
莫喜，莫喜，莫喜，我一如烟，而你却笑提着灯，已了，我们筑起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哎，对，就往那边挪一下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得了，下来吧。还有这儿，赶紧的，一会儿就开始了。哎，好，都抓紧点啊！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灯花色夜上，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陌生岁月上，余生无恙。红豆陌生岁月上，余生无恙。好孩子。儿子乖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！哎呀，凤瑶好孩子，来坐我这边，快坐这边，过来坐，快来快来！哎呀，凤瑶啊，你跟家贵的婚事都被耽搁了，都是被我这病给拖累的。这样吧，今日啊，你便和家贵成亲。虽说是仓促了些，可是我们万家早已把所有的东西都备下了，是不是，老爷？啊，是。哎呀，东西啊，我们都已经备好了。对。哎呀，我吧，恶疾缠身。有了今日没明日的，哎呀，好孩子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答应了吧。家贵他早就答应了，他还盼着你早日过门呢，是不是，老爷？你说话呀！是。家贵啊，都已经答应了。家贵啊，是不是啊？母亲说的是。哎呀，你大声点儿。母亲说的是。听见了吗？听见没？听见没？哎呀，他答应了。你放心吧，啊。哎呀，我也放心了，真是一块大石头落了地了，这可太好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我们快离开这儿吧，下人待会儿要把这儿收拾起来，那得弄得富丽堂皇的。对。哎呦，然后呢？哎呀，对了，虚实是成亲之时，你们俩快去换喜服吧！啊！哎，对，快去换衣服吧！快去！莫喜小娘子，您这是？你们先退下吧。可是郎君，出去。是。
你真的要跟凤瑶成亲？就因为万夫人病了，她催促你成亲，你就答应了。先前阴差阳错让凤瑶成为你的未亡人是我的错，可事情一路发展至今，你就算有再多的顾虑，你也应该跟你父母解释清楚了吧？可他们二老对你的心意毫不知情。万家贵，我不是傻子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到底在顾虑什么？是我哪儿不够好吗？哪儿配不上你，让你不仅没有争取，连说出实情都不敢？我娘先前与白儿夫人议亲的时候，了解过家中情况，知道你是。原来如此，果然如此。便这般让他断了念想也好。吉时到，新人至。真好啊！李同长判，何二姓以佳音，敦百年之静好，伉俪同心，福寿满堂。行礼。停！万家贵，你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成亲，你这样对得起你自己，对得起我跟凤瑶吗？我们去找圣上好不好？让他撤回这桩婚事好不好？不喜，你怎么了你？她是你姐姐，你怎么能在她大喜的日子啊来捣乱呢？来人，把这个莫喜娘子请出去。万家贵，你不可以这样，你快告诉他们，你真正喜欢的人是谁。对不起，凤瑶，我喜欢的人是莫喜。啊不，我不同意，绝不同意，不可能！伯母，莫喜，我们从小到大都是最好的姐妹，对不对？有什么好的，我都会让给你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又怎么会例外呢？我今天便将我最好的姐妹交给你，你一定要好好对她。放心吧。凤瑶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伯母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我的存在才发生的。你们也不用违抗圣旨，也不用违背自己的心意，只要做一件事情，这一切便可以迎刃而解了。一拜
花好月圆，白首永偕。山边的云满天，情深的人能否？起，二拜良缘缔结，佳偶庙成。也要灯火照明，我举起杯，献爱为敬。起，相思刻骨，有你不疼。新人拜见父母。共赴风雨浓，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行礼。我们痴情，让他们烈火。大好家贵，年久成立，未有婚苟。有闻白家莫喜，嗣德兼备，倾慕之至，难以名言。斩败未由，但增翘枕，故存英好，愿结良缘。敢以离情，托若不浅，助听加密，干不敬从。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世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烈火。大好青春两鬓霜雪。祝你们相亲相爱，白头偕老，以后啊，同体尊卑，成万家宗室。好，好。礼成。好了，哎呀，终于好了。好了好了，你就放心吧啊。一撒两性和合，二撒福寿满堂，三撒伉俪情深，四撒花蝶绵绵。你们退下吧。是。婚姻太过仓促，也没什么宾客出席，真是委屈你了。非常之时没什么的，过后我们再将宴请补上，妾身到时再向亲朋们一一行礼。风友，你不仅知书达理，还宽和大度，难怪我父母会这般看重你。你也说了是非常之时，如今青州风雨飘摇，被各方觊觎，我军务在身，繁忙之时，未必会顾得上这个家，也必定会让你受委屈。夫君，这可千万使不得。家母病入膏肓，才闹到这一出。但我今日起，必须去军营常驻了，否则便是渎职怠慢之罪。哦，军务要紧，妾身这边帮你收拾衣物。不用了，小香帮我备好了，我们这边要走了。
万家贵，你先去备马吧，我烧好酒来。是，你们两个跟我来。你这么急着走，都不留下洞房花烛夜吗？青州大军压境，现在不是纠缠这些的时候。你永远在忙着军务，永远在九死一生中徘徊。我等来等去，最后只等到了你跟凤瑶成亲。你个杀千刀的混账！莫西，你冷静些，这里是庭院，要是被人看见，看见就看见，我莫喜这辈子还怕被人看见吗？你这么着急走，根本不是为了着急处理公务，是为了躲避凤瑶，对不对？你心里那个人根本不是凤瑶。或许吧，但我终究已经跟他成亲。也许我现在仍不能接受凤瑶，但我跟他的父亲名分已定，我终究不能再负了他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别算了吧。什么算了？我没有答应，你一个人说了不算。若你真想留住凤瑶，我给你做妾好不好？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没有胡说，你不敢跟你父母提我，是因为我出身不好，他们想要的是凤瑶这样的大家闺秀。但如果我愿意呢，我可以给你做妾的。你清醒些！你还记得你在你母亲墓前跟我说了些什么？说你阿娘临终前念叨着，要你一定明媒正娶进人家门，一定要有正式的婚书。对，这是我阿娘唯一的心愿。她希望我为人正室，不要做妾室，受人欺凌，任人凌辱。所以我莫喜这辈子哪怕饿死，哪怕穷死，都不能为人妾室。即便那个人是你，也不可以。我方才头脑不清醒，说的都是些胡话，你别当真。其实我也只是一个刀头舔血、朝不保夕的军士，也许哪天就战死沙场了。当真不值得你这般垂青。若此次能平安回来，我便认你作为义妹，给你找一个通情达理的读书人。万家贵，我告诉你，是我看上你的，同样，也是我不要你的。别以为我没了你就活不下去，非要把那些臭男人塞给我。